这是康复堂的会员频道的健康栏目啊，今天2026年1月17号啊，我们今天健康栏目呢讲一个普遍性的问题啊，就是打呼噜啊，有很多人打呼噜，我们遇到过，尤其年龄大的人啊，其实打呼噜一个是生性啊，有人讲是气管呐或堵塞啊，其实就是人气啊不足了啊。身体疲惫以后啊，身体里面的五脏六腑出问题以后啊，产生的这样的问题啊。我们看一下啊，这个一个网友，我们把这个作为一个引子啊，然后再谈啊。那么等到春节以后，我们给大家讲到的这个尼海夏的时候啊，我们会跟大家很多方面啊，把一些第一性原理啊，我们就要告诉大家啊，包括你听完这些第一性原理，你再去听尼海夏的东西啊，你大概就非常明确。而且尼海夏里面很多东西他已经讲了很多啊，都是，但是大家没有这个基本常识的话，你听不出来哪句话是第一性原理啊。下面讲啊，中医称打呼噜为鼾症啊，核心病机是气道不利啊，气机壅塞啊，关于气机壅塞啊，堵在里面啊，主要与肺脾和肾三脏功能失调相关啊，常见症型包括痰湿型啊，痰湿型啊，痰湿啊，最常见啊，痰湿。气不爽啊，气不爽啊，就让你经常有痰，痰就是湿度啊，黏黏糊糊在起来，叫饮食不节啊，饮食不节啊，说是把肝后胃啊吃的东西太肥腻了啊，肥腻了厚重了啊，厚重的人会包括增加你的血液，增加你的气的凝滞啊，不清爽，你的气应该是清爽的，它不清爽啊。然后缺乏运动啊，缺乏运动就缺乏新陈代谢啊，快速的排解，快速的分化瓦解，就缺少这一点啊。然后呢，脾湿健运啊，脾很重要的啊，脾是属土的啊，水湿内停啊，聚湿成痰啊，痰湿啊，阻塞气道啊，这是讲因为痰湿阻塞气道就是说白了就是那种臭水沟，你知道臭水沟如果那个水污染很厉害啊，粘稠的很啊，那么它就流的很慢啊，说白了就是那个水里面这个粘稠度增加啊，垃圾东西多了后粘稠度增加啊，这叫湿啊，这叫湿。表象啊，鼾声重浊啊，鼾声那个里面气它重浊啊，体型肥胖啊，一般体型肥胖都是湿气太重啊，然后呢，早起口干口苦啊，舌苔啊厚腻啊，大便粘稠啊，这都湿气的一个特点啊，就是人是湿的时候最简单，你的大便如果家里面有搪瓷的那种抽水马桶啊，你放水冲不干净，它表面还有一层层在里面啊，那就湿气一来以后，水的不调啊，那么身体里面很多毛病都会出来啊，理论依据啊，一心心物啊，叫鼾声者啊，积湿之阻塞也啊，气道不通啊，如物碍喉啊，将物体啊阻碍在喉部上面。说白了就是黏。你要知道还有一个现象啊，就人死的时候，这个嗓子眼呢是发黏的啊，就或者你们阳气不足啊，嗓子眼都会发黏，那个津三点水天津的津那个津液匮乏。那个津液匮乏以后就会你就湿气就重起来，叫痰湿所出来的。你比方你吐一口吐沫，如果地上都是泡泡，那个吐沫是白的啊，有泡泡似的，那就完蛋了。如果你吐出来的吐沫是清亮的我们曾经练过功练功的时候那个舌头顶着上舌那么唇浆月下来，然后从口里面漱完口，你把那个吐下来吧唧掉到地上，透明的，什么也看不见那叫唇浆月。那个时候你就知道身体非常好。如果你一头吐沫出来出来是白白的泡泡的，各种各样的细泡干嘛？我告诉你，就是肯定是湿气重两样东西你可以检验这个然后湿气重以后呢，能会疲乏，容易疲劳、困倦犯困疲劳、厚重身体上走路都不轻松所有地方就叫气瘀滞了，就等于它那个湿气阻塞了你，就相当于水蒸气你一个房子里面水蒸气你的空气呼吸起来就没办法新鲜了。那水蒸气里面如果含杂那个空气里面含杂了一些污秽东西，那你都呼吸进去了那就惨了OK 这是病因长期情绪抑郁熬夜肝气郁结气血运行不畅咽喉部
气血瘀滞啊，气道狭窄啊，本身这么宽啊，然后你因为你那个水流啊，就慢慢好，那个气管的壁就慢慢增厚了啊，气道就开始狭窄了。气管里面它也有粘液的啊，气管边上也有滋润的东西啊，都有的啊，它不会说是那个干燥的东西啊，所以讲起来就是这个啊，这个问题。另外啊，表现啊，鼾声时断时续啊，胸闷啊，胁胀啊，胸闷胁胀啊，两边膨胀啊，胸要闷啊，憋气在里头啊，舌苔啊紫暗或者是有瘀痕、瘀斑啊，有瘀斑啊，就是你把舌头伸出来啊，上面有很多齿印啊，发白啊，然后厚重啊，肥胖一样的厚重，然后再发白，你就知道这个湿气很重啊，舌主脾胃啊，舌主脾胃啊，属土啊，属脾胃。后面啊，阳气不足型啊，下面第三个讲阳气不足型啊，这个病因啊，先天禀赋不足或久病伤肾啊，先天禀赋不足啊，然后是肾阳亏虚啊，气道失去了温运啊，舌体喉咙松弛塌陷啊，喉咙松弛啊，比如扁桃腺下坠啊，就堵塞里面啊，表现为鼾声低微啊，鼾声低微憋到啊。白天精神萎靡啊，怕冷，肢体凉啊，手脚也冰凉啊，然后腰酸啊，腰膝酸软啊，舌苔胖啊，这都阳气不足啊。什么叫阳气不足啊？啊，气道畅通慢啊，畅通慢啊，人会疲乏啊，断代啊。中医调理方式啊，第一个穴位按摩啊，通经活络啊，宣畅气机啊，这个主要是针对你还没有完全亏损啊，还没有完全亏损，就只要堵塞的时候啊，通过这个调节。如果你本身其他地方就是亏损啊，亏损的话，那你要补啊，要补。一个叫丰隆穴啊，丰隆穴啊，祛痰药穴啊，应该叫丰隆穴啊，他讲到啊，位置啊，小腿外侧外裸尖上8寸啊，外裸尖上8寸啊，侧面啊，约膝盖骨外下缘到外裸尖距离的中点啊，就是你把小腿伸出来啊，这里叫是有一个啊中间部位啊，中间部位边上一个小腿啊，叫丰隆穴啊，咱们经常调啊。第二个拇指用力按揉3-5分钟啊，摁下去揉3-5分钟啊，以酸胀感向小腿扩散为例，每日2次啊。你要知道所有的穴位你摁下去有酸痛感觉啊，那就摸到穴位了。如果你摸下去什么都没有，那你肯定点的穴位不对啊。如果穴位畅通的话呢，也不至于，除非你再使劲的摁啊，那还会有。所以你去检查自己的七经八脉是不是通啊？你就按穴位啊，一个穴位轻轻一碰，哇，疼死了，知道你肯定不通啊，肯定不通，不通则痛嘛啊，不通则痛，那你就慢慢的轻柔一点点把它揉开，好吧？扎针灸也是一样道理啊，扎针灸把这个东西给扎进去啊，这刺激它啊，它淤结在里面堵在里头了，那就把它所谓的穴位是什么？穴位就像那个地下水的那个交叉的位置，井口啊，井口啊。京口里面不畅通了啊，那你就是十字路口的交通岗亭他妈罢工了啊，那一切你就知道汽车都拥堵在里面，那这个腿疼啊，什么东西都上来了。方法啊，这讲小腿啊，适合啊急湿、痰湿或寒湿啊，痰湿和寒湿就肢体凉，一般腿上先凉啊。有些男性啊，男性阳气到年纪大了以后腿上没阳气了，你得要把阳气往下导引。啊，女性呢还好一点啊，女性，但是女性本身就是阴啊，本身阴，她就浑身上下都发冷啊，都发冷。另外啊，后面一个是膻中穴啊，膻中穴啊，气会会意中啊，就会中啊，叫位置啊，两乳头的连线中间啊，两乳头呢就是这边有个凹陷地方啊，膻中穴啊，锁骨上中线上啊，掌心啊，用掌心啊，顺时针去按摩这边，掌心最好搓热啊，搓热啊，推动3分钟。或用拇指点按啊，往上按一下，放一放，按一下啊，微胀啊，宽胸理气，改善气机要塞啊。后面还有一个肺俞穴啊，加上肾俞穴啊，位置啊，肺俞在背部啊，第3个胸椎，椎中线突出下面啊，旁开1.5寸，1.5寸用你这个手指啊，手指这个中指这一块算1寸啊。每个人因为肢体长短不一样啊，因为肢体长短不一样，所以他那个1寸，中医的寸跟我们公用的寸是不一样的啊。这是你的按这个手指的中关节。啊，中指的中间这关节算1寸啊，你量一下自己啊，大概差不多是这么多啊，你知道1寸1.5寸啊位置。
好，然后呢，肾俞穴啊，在第二腰椎啊经图下啊，旁开1.5啊，就是一个是第三，一个是第二啊，旁开往两边啊，就脊椎啊两边1.5寸、1.3寸啊，就是侧面快接近腰眼那块了啊，你摁下去，它里面会有发酸发痛的地方啊，就 OK。方法是两手握拳啊，轻扣啊，或者握拳轻扣，握了拳啊，最好是这个空心拳啊，去震荡它啊，震荡它。或者艾灸10分钟啊，适合阳气不足的人啊，它是一个通道啊，上下通道的地方。后面是小偏方啊，辩证施方啊，简便有效啊，这个痰湿壅涩型啊，三子养清汤啊，加减。配方白芥子啊，菜什么藤子、梳子什么煮水代茶啊，这网上你们查吧，我就不念了啊。后面还有这些方子啊，这些方子呢，你最好其实有一些方子，懂行的人这方子很简单啊，不懂行的我给写了一大堆啊，写一大堆。以前我们看中医啊，这样啊，明白的方子写的很少，1、2味、2、3味跟你配合起来啊，不懂的人就是好几味、几十味啊，这显得他自己很行一样啊。这告诉大家一个另外还要代茶饮啊，日常调理，这个我就不念了啊，有些是真的，有些假的啊，你自己要注意啊。关键是你不能让它脾湿啊，这告诉大家脾胃啊，脾一湿就全身失调都没有了。脾主的运化作用就是相当于啊这个燥气石一样的啊，就是腐蚀的东西啊，腐蚀的东西。一般来讲，胃里面是把胃呢通过脾来运化的啊，脾来运化把它个分解拆解分到，结果脾一湿呢就变成稀汤灌水了，稀汤灌水就变成沼泽地了，沼泽地它就丧失了分化作用。啊，上升化之后，那么这话呢，你的吃进去的东西啊，消化不了啊，也没法吸收了啊，这就乱套了。整个那么营养各个其他脏腑的供养都供应不上来啊。大家知道啊，脾胃是后天的肾啊，后天的养命之源啊，先天的养命之源是肾啊，后天是脾胃啊。原因是什么啊？原因你要看一下那个人的出生啊，五脏六腑哪个先生，哪个先后生。啊，这下回我们到那个时候跟大家分享啊，啊，这是要注意到这里啊。OK， 好，今天的这个健康节目就分享到这里啊，啊，谢谢大家啊，再见。